晚上有什么？有鹅啊，炸啊，回去玩，炸鹅啊酥啦。哎呀，还有那个花枝盐。哇塞，我们花枝盐啊，还有那个老母鸡煮。老母鸡煮土鸡啦。放山鸡。帅哦，有都有拍了，哇！你看这出来都还没爬山呢。这个是最养生的，气养啊彩，真帅。跟着来就有的吃，有的喝，有的玩啊。知道人家萧哥哥多用心煮东西给我们吃，来哦，美味。那而且我们露营也可以拍照啊。对啊。对不对？新哥了，来，新哥了，找好了啦，在路上就好了。发展新哥，新哥，哎，好棒啊！OK 啊，OK 啊，好吃、哦。有超好吃的，好不好？在露营啊。有。我们现在是在炸鹅啊烧。对呀、啊，哎、欸，哇，好香、哦！有谁可以像我们爬山还可以吃这么好的？好厉害，上来都帮我们偷吃啊、哦！对啊，所以我要派一个人在这边监管。就是你啦，小哥哥，我是新哥的助理，我是新哥的助理，我是派小哥哥监管。爱死你了，爱死你了，超棒啊，你很会讲话啊，爱不完。所以你看这三个就在那边做日光浴。哎、欸，三个，赶快挥挥手，我有录影呢。Hello。哇塞，现在才5:30就已经可以开吃了，我们的新哥已经弄好了。哇，最补的就是这一锅汤了。跑山鸡，哇！哎、欸，这是自己养的跑山鸡呢。放鸡肉啦，这个鸡啦，放鸡肉啊。哇，新哥，看我一下吧，大厨，好棒啊！好赞哦！嗨，这么大碗，这么大碗，对，可以。原来我们家的小屁孩在那个新哥的心目中叫做小龙女，有没有听到？我拍一个那个丰盛的碗。对啊，我要拍啊！你看看这一锅，哎，这一锅超丰盛的，哇，好山鸡哎、欸！对啊，哇，你看看，换山鸡呀、啊！你看看，哇，哎、欸，有没有看过有人在那个参加爬山的吃这么丰盛的、啊？我们是爬山哎、欸，结果我们出来是野餐哎、欸。我们今天出来要准备去看萤火虫，结果你看，我们在爬野餐啊。对，你看看，哇塞，你看看，超强的，这个。有没有看过有人这样爬山的？有没有看过人家这样爬山的？有没有看过？有没有看过？有没有看过？丰盛的。对呀、啊，你看看，你看还有一堆水果，还有蛋糕，还有木瓜、凤梨，还有现切的芭乐。您看看我们的香姐，香姐看一下，这木瓜好甜啊，它好吃啊。你看看，自己种的啦。对啊，自己种的，对啊，种的，哎呦，里面加了爱心，对啊，好多摘的，给哪里摘啊？给哪里摘？给哪里摘？我买的是。自参加，你说这叫做什么？野外的buffet。对嘛，野外的buffet自助餐哦，比那个自助餐还厉害。好不好？好。快乐，快乐。高不高兴？高兴。好美啊。哦，你看这个比我们去爬那个，这个地瓜，百越的，是有放那个什么，巴达，哎，对，巴达哈，你看多厉害，你看看，你看看大家都这么厉害，这个可以做，如果你进去的，这是野外的清洁，你看这，啊、我负责录影，等一下。这么好的，这么丰盛的，不露营，这么怎么对得起你们呢？对不对？超高级的享受，这比自助餐还好哎，好。
好吃又美味。外面吃不到的都是自己家种的养的。你看我们在这么好的环境之下，你看蓝天白云，还有潺潺的水哦。对，流水声。还有那个水泥做的餐桌。对啊，你看看，好美的天空，你看蓝蓝的天，白白的云，帮我们找了这么好的地方。我们玩水，新哥在做菜。新哥做菜啊，不是做做没有炒饭。哎，罗小姐，你一定动到我的镜头了，我要拍那个小鸟去。啊，你看鸟去。哦，你看这个鸟好大批哦。我去泰兴哈，看那个盲头那个来盲头律师推板架。你看看，哦，吃的太美味了。你看，吃到我们肚子都出来了。你看，我一共一百笋位啊，我不会。你哪个位啊？一笋位啊，被塞啊！你看我们多幸福。还在塞啦？还在塞，你看还在吃。我已经好饱，真的撑不下去了，肚子太大，撑不下。好了，拜拜。好了，要准备去看萤火虫了，新哥。你看我们一车的人，你看后面的人都乌漆嘛黑。嗨嗨，那个是谁打光啊？罗小姐，你打光打得很恐怖哦。来，我来打。我有打，来，怎么打？来，你看我们那一车的，另外一车的人在外面，在那边。打光耶、yeah! ！有看到人了。啊，来后面，来，后面的来，请来。我看不到。看得到，有，真好。有。啊，然后轮到我，有。好，然后轮到来扣子。耶、yeah, ，扣子也可以看得到。耶、yeah, ，新哥。哎、hey, ，开车呢。你开车，你专心，我们自己聊天打屁。
I think I'm losing my mind. Trying to stay inside the lines. It's like you're running in place. How you keep staying the same. Boy, boy, baby, I guess I'm something different. And I'm okay with that. I can't fake no more smiles. That shit gon' drive me mad. I'm focused on the future. Don't care about nothing else. Oh, I'm better by myself. Tried to tell y'all. I'm better by myself. I'm better by myself. I don't need no one else. I'm better by myself. Myself. I don't know who to trust. These days everyone's shady. I'm on my own, there is no second time, baby. That's that shit, I don't lie. Please no, yes, no, maybes. What else? I'm better by myself. I'm better by myself. I think I'm losing my mind. Trying to stay inside the lines. It's like you're running in place. How you keep staying the same. But baby, I guess I'm something different. And I'm okay with that. I can't fake no more smiles. That shit gon' drive me mad. I'm focused on the future. Don't care about nothing else. Oh, I'm better by myself. I'm better by myself. Don't wanna answer questions.